想感恩老师，真的想感恩老师，因为他跟我讲今天有上 Mastermind， 我是特别把时间拿了假，一定要过来啊。那时候他经历了一个很辛苦的一段啊，就创业的时候很辛苦很艰辛，因为这个封号给他有了很多 energy， 所以他可以继续走下去。他懂，他可以实现他的梦想，他有能力看到那一天他实现他的梦想，所以他继续走下去啊！所以来当面感恩你一下，只有满满的感恩啊，然后就想上来这里讲 ，You have my support。哇哦！你们懂他的 energy 是 limitless 的啦，他小小一只吧，每次很忙很多东西都可以做得了的啦，啊，只不过有时候就是要人家去 support 他一下，他就 OK 了啊。夫妻就是要互相 support 的嘛，把你的长处未必是他的长处啊，你不好的地方他可能也可以补得上，所以夫妻最重要的是 support 啦，你不要讲你什么都做不了，太渺小，你就是要 support， 就其实就够了。就是因为那时看到他变Wonder Woman了right，啊，我自己就做一个决定，讲我把我的 focus shift 去 family， 他不需要担心啊，他的创业路一定很顺的。然后讲我只要 support 他在 family 那边，他就 OK 了。所以就这样，我觉得让我今年有的最大的突破就是这个啊。所以谢谢你，谢谢你老师。老师，我要谢谢你。其实我就是一直很感恩，我就很开心，所以那个 energy 也不一样，所以就它是一个很大的转变来的。可是那个转变就我也不懂怎样形容，就可能是一句话，就是你的那一句，就是其实我的生命有被你影响到，也有被恐龙妈妈影响到，有跟我接触过的人，其实我在你们身上，我都有被你们的生命影响到。然后，其实我是一个很慢热的人，而且我是一个自我保护很强的人来的，因为我害怕受伤害。可是我觉得我在这里好像可以慢慢接受这个环境。所以我觉得这是我一个很大的突破来了，因为我很喜欢自己活在自己的 own world 的，我就是那种人。我其实也不是很喜欢很多团队，因为我觉得人很复杂。因为我经历过团队背叛，我很痛，我不敢请人了。然后我也经历过股东拆股，我也很痛。我在这里疗愈了我自己，然后我重新又再开始和出发。所以我很谢谢大家。就是你们在的每一个人，其实你们的精神和你们的灵魂都在支持着我，所以老师，我要谢谢你了。